party 的旁边。Thursday party。然后呢，我们待会有个挑战，就是呢，我们要比比看谁可以最快的搭讪到欧巴，一定是我吗？那搞不好是我。我有一个策略，就是这个策略发想来自于夺魂剧。Do you want to play again?然后等一下，只要看到任何的欧巴，就问他说 Do you want to play again? 然后他就会说 Oh, 鸡手，夺魂剧的英文。没有人，没有人点。没有人知道吗？不是，然后你就跟他 play again。那剑就是剪到时候不输的人请酒，但是我们待会就聊到天，然后讲一下，这样就算成功。然后输的人呢，待会就是要去跟路人，然后跟他说撒浪嘿哦。好狂哦！那你的策略是什么？我还好哎，没色啊，你有吗？走吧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是先用手机录，因为在这边他没有办法拿相机，有点太困难，而且我们很怕被制止，被赶出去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外面，现在聊一下战略。好，我觉得战略就是因为这边有三个游戏器材，有一个是足球的，然后有一个是设备标，所以我觉得只要我们去玩任何一个，就会有人搭讪。是玩射飞镖比较，射飞镖要2000块，一个人1000，然后去射。好好好。我错，通用打。比第六，比第六，我跟。耶！不要再理他们了。好，刚才呢，我们已经完成我们挑战了。我赢了。刚不是说没输没赢？对，我们没有跟人家发生，是他们自己过来。所以是不是一定要走到游戏机？这招真的很厉害。对，走过去，他立刻转过来说：“要不要一起玩？”最近搭讪率真的很高，对吧？我觉得还蛮好搭的吧，80%，只要旁边没有男友，基本上超好被搭。有没有？那就要闪边去。我觉得我是个很棒的男朋友，愿意为了你知道拍影片就牺牲。所以这挑战就是成功。好，那如果你们喜欢这一支影片的话呢，记得帮这一支影片点个喜欢。那如果还没有订阅我们两个 YouTube 频道的呢，记得订阅我们两个 YouTube 频道，然后也欢迎 follow 我们两个的 Instagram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吧，安。